1941年二战期间，南斯拉夫遭遇德国侵略，炮火在他们的城市炸响。伊万是一名跛脚的动物园管理者，因为口吃，孤僻的他喜欢这份工作，与动物为伴是他最大的乐趣。但好景不长，侵略者的炮火夷平了他的动物园。慌乱中，他只救下了一只丧失母亲的小猩猩索尼。马高是伊万的亲哥哥，就在昨晚，他与朋友一同加入了党派，并为此庆祝着。即使德军的炮火来袭，马高仍然与肥硕的小姐寻欢作乐，丝毫不惧窗外的威胁。而与他一同加入的朋友小黑，也在回家安抚怀孕的妻子后，背地里幽会剧院的女演员娜塔莉。没过几天，纳粹已经占领了全部城市，盖世太保开始清扫残存的革命党派势力。为了躲避他们，马高家里的地下室派上了用场。他将同僚小黑的妻子接过来，连同其余家属朋友一同安置在了地下。这个地下室从此变成了一个可提供人们起居的微缩世界。然而不幸的是，小黑妻子入住当天，她的丈夫还在外面鬼混，这便导致了妻子紧急诞下一名孩子后无人照顾陪伴，最终难产而死。即便过了很久，父亲和小黑仍对此不以为意，他只会将妻子的照片放在镜子前悼念，转过头又会手捧鲜花想找娜塔莉先好。此时纳粹势力仍盘踞在南斯拉夫境内，其中的一名军官法兰斯更是喜欢上了娜塔莉。为了争夺心中所爱，小黑与马高来到了剧院，他们两人策划了一场闹剧，当场击毙了德军军官法兰斯，并明目张胆地绑走了娜塔莉。事后小黑想要举行一场婚礼，这场婚礼既是那场闹剧的结束，也是一场新闹剧的开始。原来因为娜塔莉太美，马高也爱上了对方，他不考虑小黑的想法，直接吻了上去。没想到这一幕恰好被小黑撞见，两兄弟因此扭打了起来。就在这时，纳粹军队来了。原来剧院袭击当天，法兰斯穿了防弹衣，他没有被击毙，现在他是要夺回自己的爱人。在这样的交锋下，小黑想要反抗，却也自知力薄。他不但没能自保，反而被纳粹抓了回去，用电刑折磨。很快，马高进入精神病院，打算营救自己的好友。当法兰斯正与娜塔莉沉浸在爱河时，马高用听诊器勒死了这名军官，随后带着娜塔莉和他的家人逃出了这里。负责折磨小黑的两名纳粹有些笨手笨脚，他们不但没能让小黑屈服，反而电死了自己人。正好马高趁乱击毙了看守者，朋友小黑也被他藏进的箱子营救出了医院。令人啼笑皆非的是，经历了那么多的小黑没有被纳粹伤害到，却在临走之际不小心引爆了马高给的防身武器，将自己炸成残废。无奈之下，逃脱的小黑没能回到正常人的阵营，他随着那些妇女、年轻人一同被送进了地下。由于地上地下生活的分离，他们所面对的世界变成了一个截然不同的世界。4年后，战争结束了，纳粹被赶出了南斯拉夫。在苏联的扶持下，铁托用10几年时间重建了这个国家。而作为最早的一批党派人士，马高自然成为了铁托的战友，并被封为伟人。发表演讲，参观阅军，授勋。不仅是铁托，马高也站在他的身旁，成为了万人敬仰的对象。而娜塔莉也早已成为了马高的妻子。但现如今，马高却对外声称，他的战友小黑在反法西斯战争中牺牲了。为此，他呼吁人们建立小黑的雕像，缅怀先烈，同时还将他与小黑抗战的事迹拍成电影。马高此举的意义，只有他妻子娜塔莉知道。拍电影是为了修改历史，巩固自己的形象，而建立雕像则是为了树立人民心中的威信，让群众们看到一个伟人是因怀有感恩、宽博之心的。但地面上马高的行为，身处地下的小黑等人全然不知。每次马高去地下见他们时，总会把自己搞得一副狼狈，
并且声称战争还没有结束。那些可恶的法西斯拷打他，逼供他，可马高说自己从未被撬开过嘴，努力保住了这间地下室的秘密。小黑很是感激马高，同时一心一意地听从对方的命令。而马高稳固人心的办法还不止这一点，他会以铁托总统的口吻表彰小黑，将小黑捧成反法西斯的大英雄，让他更加坚信外面的世界仍在与法西斯开战。在对小黑的表演结束后，马高会找到同样住在地下室的爷爷，向他询问一件关于时间的事。原来马高不止在精神上对地下人民的蒙蔽，他还和他的爷爷串通一气，让爷爷修改地下室的时钟时间，每天减少6个小时。在地下室的生活持续了20年，可对小黑他们来说却只是过了15年而已。地下和地上的生活明明只是隔了一层地板，可因为谎言穿插其中，他们相隔的世界是2个不同的时代。平时地下听到的空袭警报声都是马高用手摇出来的，仅仅是这样的一个举动，地下居民便会成为热锅上的蚂蚁，四处乱窜，疯狂地淘尽他们制造的庇护所里。而且小黑等人为了应对他们以为的反法西斯战争，没日没夜地准备军械武器，通过电梯运送给地面的马高。可现在的地面哪有什么战争，这些军械的流向最终是被贩卖去了国外，而卖的钱是流进了马高一个人的口袋。歌颂马高英勇事迹的电影拍得十分顺利，马高在探望戏班的途中发表了震撼人心的演讲，他还装模作样的热烈拥抱扮演小黑的演员，仰天感叹法西斯为何杀了你，我是如此的想念你，我的战友。第二天，妻子在家中读着一份剧本，这上面的台词是由马高撰写，让娜塔莉在小黑面前表演苦肉计的。妻子有些良心不安地质问丈夫，你这样不怕天谴吗？而马高没有理会对方，仍然一脸正常地忙着手中的事，将狗食装在人的饭碗里，送给住在地下的人。虽然娜塔莉内心纠结他们制造的这层帷幕会带来怎样的结果，但现如今谎言只能继续下去。她是那个被法西斯蹂躏的女人，而马高不是她的丈夫，是为了保护地下居民每天遭受纳粹拷打的英雄。那天，小黑邀请娜塔莉与马高参加自己儿子的地下室婚礼，场面热闹非凡。小黑对大家发表演讲，让大家不要嫌弃婚礼简陋，毕竟现在是处于战争时期。长久以来，我们最应该感谢的就是马高，是他保护了我们在地下室的安全，让我们有足够时间制造军械、坦克，保卫祖国。这番话在娜塔莉看来只会让她暗自偷笑，可对生活在地下的人来说却是那样的值得深信。一席演讲结束，所有人又进入了狂欢中，而这时小黑却拉着儿子离席，表示有话要和他谈谈。两人走到了一处无人的地方，小黑突然对儿子提出，等每个人都喝醉了，我们就出去战斗，在赢得解放前滴酒不沾。儿子显然很担心，这样的做法违背了马高叔叔多年来的劝诫，但小黑却表示等了15年已经等够了，今天无论如何他都会带上儿子出去作战。马高和娜塔莉艰难地与人群融为一体，共同狂欢。娜塔莉为当下的良心不安指责马高，自己喝了20年白兰地，而马高却喝了别人20年血。虽是不以为然，可马高还是得装模作样的继续开心着。最终痛斥揭露真相的娜塔莉一句婊子。眼见意外的猴子索尼钻进了坦克，演奏的大叔提醒马高，那个猴子很聪明，我们现在大祸临头了。但马高并不在乎。没过一会儿，娜塔莉与马高游荡去了人群的一旁。娜塔莉似乎喝醉了，她不断开口说马高是骗子、罪犯和贼，而马高却说他做这一切是因为自己爱你。也许这样的谎言，作为妻子的娜塔莉已经听了足足20年，可每当万人之上的马高对她说出明知是谎言的话时，娜塔莉却选择一次又一次的相信。这一幕恰好被小黑撞见了，可小黑没能听到地下世界是个骗局的事，
他看到的只是自己的朋友在和自己深爱的人暧昧。小黑将枪递给马高，让好友自行了断。随后他将娜塔莉和自己绑在一起，准备接下来的行动。马高不敢对着头按下扳机，但他又不得不从，只能拿枪打断了2条腿。而这时，坦克车里的猴子居然真的放下炮弹，操纵开炮，整个宴会瞬间被炸毁，猴子也跑了。眼见时机已到，小黑呼唤儿子拿上武器，冲出地面与纳粹决战。临行前，他放走了娜塔莉，并表示等自己杀光了敌人，便会回来。巧合的是，虽然世界大战早在20年前结束了，但时隔多年回到地面的小黑，却碰到了为马高拍戏的演员。他开枪击毙了法兰斯的扮演者，并杀死了几乎所有扮演纳粹的演员。而导演以为这是真实的特效效果，起初没有喊停报警，直到很多人被杀了之后，他才意识过来。但这时已经晚了。经过血腥的一晚，以为取得对抗纳粹胜利的小黑在郊外庆祝，他想教从未来过地面的儿子游泳，可因为追捕的警察向他们开枪，让小黑丢下了儿子，独自去迎战。结果，儿子被淹死了。马高与娜塔莉回到了地面，他们仍是那对串通一气的恶毒夫妇。马高准备了一堆炸弹，他想要炸毁地下室还有里面的人。为了不那么残忍，马高还是摇响了防空警报，给人们充足的时间躲进坦克里。伴随着一声爆炸声响，地面上马高的房子灰飞烟灭，而地下的那个世界也被掩盖成了废墟。高级领导人马高的失踪打破了铁托的南斯拉夫潜规则。铁托失去了他的左膀右臂，这对一个领导人来说是致命的。后来他病倒了，20年后铁托去世了。随之而来的是事关南斯拉夫的重要历史事件。1992年，民族主义高涨，南斯拉夫联邦发生内战，导致解体，历史从此走上了另外一条道路。伊万没有成为被埋在地下的尸体，原来当时他的猴子索尼逃走后，伊万跟着找了出去，并一路搭车，阴差阳错的来到了西德。如今他住在精神病院里，每一个接触他的人都会了解到一段故事。伊万总是强调，他的所有时间都是在一个地下室度过的。一位医生对此发表了自己的看法，其实他们的国家也就是个地下室。后来新年夜前夕，伊万离开了精神病院，执拗地想从下水道返回南斯拉夫，但路人却告诉他，那个国家已经不存在了。伊万没有因此放弃，他闷着头一路向前，不知走了多久，似乎回到了自己从南斯拉夫离开时的地方，而索尼也回到了他的身边。伊万与索尼一同顺着梯子爬到地面，他来到了一片满是战火的地方，同时在此他发现了自己的哥哥马高正在从事贩卖军火的行当。因为地下室谎言的愤怒，伊万上前用棍子敲死了哥哥，并在一阵沉默后走进了一间教堂，就此上吊自尽。事情发生的太过突然，娜塔莉看到这一幕，激动地上前伏在死去的丈夫身旁。而一旁的叛军对陌生的外国商人并没有好感，他请示上级如何处置他们。巧的是，叛军的上级正是小黑。这么多年来，为了寻找失散的儿子，小黑不断壮大，成了一支武装势力。因为不知道下属口中的奸商是谁，所以他直接下令就地处决。等后来小黑发现，原来外国奸商就是娜塔莉与马高后，他想挽回对方的生命，却已经迟了。小黑趴在十字架雕像上痛哭，内心的悲伤使他独自来到井前，似乎这样的环境能短暂缓解痛苦的蔓延。但就在这时，小黑却听到了儿子的声音，看见儿子藏在水中，他义无反顾地跳了下去。没一会儿，水中陆续出现了其他早已死去的人，最终大家游到了一起，在岸上团聚。这就像一个乌托邦的世界，
在一块临海的草地上，众人又一次狂欢，进行舞蹈起来。当所有人沉浸在忘我的快乐时，伊万转过头感慨：我们应该记住祖国与那些伤痛、悲伤和快乐。我们会像讲童话一般对孩子说，曾经有个国家叫南斯拉夫。地下是一部长达3小时的史诗电影，而它最初的导演剪辑版更是达到了5个小时的长度。令人意外的是，看似遥遥无期的时间却并没有让地下如电影名一般埋没在地下。1995年，本片导演埃米尔·库斯图利卡凭借此片夺得了第48届戛纳电影节金棕榈奖。南斯拉夫成立于一战之后，由多民族、多文化组成。二战使得这个国家分裂又重建，直到1992年时，南斯拉夫经历国家内战，日子正式解体。地下描绘了这个国家从1941年到1995年期间的衰亡史，如同同样传奇的灿烂人生教父系列一般，主角是平凡生活中正义或是邪恶的一份子，借他们之眼见证南斯拉夫伤痕累累的历史，借他们之手揣摩时代进程中发生的每一件事。最后的荒诞情节其实是导演想用最癫狂的寓言诉说最真实的情感，表达对这个已不存在的国家的深切怀念。同时更深层次的是每一个人物背后所代表的东西。小黑所代表的是工人、军权，他的每一次行动都是一把敲在党派上的沉重铁锤。而马高则代表了党派首脑或是某一体系的代表。虽然他与小黑是朋友，但他们的关系注定与议会和军权的关系一般，始终避免不了碰撞。地下是单一意识形态的下层社会，老一辈相信只有靠军事保家卫国，再加上上层制造的谎言与帷幕，让他们甘愿处于地底，任劳任怨，做一个永不停歇、不断向上层提供力量的兵工厂。原本地面世界没有上下之分，但就因为马高这样的人，将本该平等获悉一切的地面分出了上下。讽刺的是，打响地下到地上的第一枪，并不是手握军权的小黑，而是一个比人类低级，没有人会把他当成威胁的猩猩。某些战争英雄拥有史诗般的丰功伟绩，但也许他会是个投机者，背后有着不为人知的真相。由于地下深刻的讽喻，他的金棕榈奖的确是实至名归。这部电影也是对一个民族、对一段历史的不可多得的宝藏。一目十影，与你共赏经典。我们下期再见。